每次走在树林里，呼吸到大自然的气息，心情就会格外愉悦。远离城市的喧嚣，工作的忙碌，穿梭过一片片树荫，思绪也跟着从杂乱中平静下来。他这以前是中国人，这叫 Trouble Dam Farm 的，就是八百个中国人在这上班，看到没？不，从1874年到1892年。映入眼帘的是一片宁静的湖水，不由得让我想起那首来自梁咏琪的歌。拥抱清澈的湖水，像是你给的感觉，心甘情愿将我包围，刹那就是全世界。去了 Freestyle Music 的演唱会，里面有很多80年代非常有名的歌手，见到了大名鼎鼎的 Cynthia、 Steve B。 我之前呢做过这个主题的视频，看到这些歌手呢从视频走到现实的感觉呢真的蛮神奇的。岁月如歌，他们的歌曲仿佛唤出了80、90年代的悠悠回忆。当然，这回忆不仅仅是我的，大部分是出生和生活在80、90年代的美国当地人吧。我想，我可能是整个演唱会唯一的华人吧。Yeah, my brother just came to house.
个，因为那边是海洋，是大海。对，我觉得到那个桥了呢。The cold air meaning the warm air here. That's why. 没有没有，差老远。没错，今年的夏天呢，我跟男友带着我的父母再一次去到了 Filoli History House and Garden。 那它位于呢 Summertown， 距离旧金山市区开车只需半个小时的距离。进到这里呢，仿佛来到了另一个时空，豪宅加上大片的花园果园，这里很适合周末呢，全家大小来这里走走。Oh yeah, baby.This style. Yeah, but the flower really beautiful. Wow. Mm-hmm. 那这里呢是由帝国金矿业主威廉·波恩二世于1915到1917年斥资新建的。建筑大师波克呢，融合了英国乡村花园与加州原生景致所设计的杰作。那名字呢，采自伯恩遵循的人生格言 Fight, love, live. To fight for a just cause. To love your fellow man. To live a good life. 那中文的意思就是为正义而奋斗，爱你的同胞，并享受美好生活，意义深远而踏实。从那时起呢，山林下，树林边，他终身兴奋的人生格言以花园的形式永远绽放在此，是不是听起来很有诗意的感觉？进入豪宅，一路从大厅、卧室、书房、厨房、餐厅慢慢逛下去，每一间都会有不同令人哇的点。相比于之前一些欧洲的豪宅，到处都金碧辉煌的感觉，这里反而走的是比较低调的奢华，还有许多地方呈现出东方风格的元素。这一段的游览让我开始想念几个月前在伦敦的时光。之前他有办婚礼呢。无需交际的一天，让我就这样不去想生活中的琐事，安静地享受当下的美好吧。
I like random.